说库哈斯是我们这个时代的科比，假设说科比定义了20世纪建筑是应该什么样子，那么库哈斯得到2000年的普利兹克奖，那么也许就是说明他定义21世纪的建筑。他的建筑观当然跟科比非常的不一样，他可能是我们当代最特别的一个建筑师。看了 Delirious New York， 你就会发现原来有一些想法其实是当时他在研究纽约、研究曼哈顿的时候透过观察而找到的一种，甚至有可能是有点荒谬的一些状况，但是他把它当成养分收起来了，然后在不同的案子里面其实他就会慢慢的被释放出来，但是当时看起来荒谬的这个状况却能够在过了，因为这本书大概是1978年，1978年他出这本书，到北艺是2008年，我们开始做净土，过了30年，那一些东西又被挖出来，然后又在现实的世界里面又被组合一次，这是我自己觉得他很厉害的地方。这本书出版44年，这个是44年前出版的，1978年出版的。那么这是后来再版的。那我特别感动的是，我们这一次还特别请库哈斯，他也特别授权把所有第一版的照片都补上来了。因为我在翻译的时候，我发现有几张照片特别的重要，可是不见了。那我当然就希望能够更具有说明性的来说明这本书的这个概念。这本书的重要性在哪里？这本书有两个非常重要的地方。第一个是改变了整个建筑界对于建筑的思考，当所有的人都还在看建筑的语言、建筑的形式的时候，他站出来说，不，建筑是关于大都会里面在高密度底下怎么去容纳、怎么去涵容所有的改变的能量，并且创造更多的、更丰富的文化的可能的那个地方。所以这个是第一个，它改变了建筑界怎么看建筑。第二个，这本书很重要的地方就是，这本书呢是一个年轻想要当建筑师的人从头开始用写作的跟做调查研究的方式，一个去了解为什么那些建筑有趣，为什么那些建筑美好，建筑应该可以做什么样子，建筑应该怎么做。譬如说他说建筑应该是一个团队来做，这是一个年轻人在决定当建筑师之前把建筑是什么好好的研究的一本书。所以透过这本书你可以看到这个年轻人所看到的世界，也可以透过他描写的世界你可以多了解建筑一点，了解大都会，了解建筑。我觉得这本书重要而且值得一读的地方。我自己觉得北艺它是第三部曲，它的前两部曲其实在 Delirious New York 里面都有提到。那它的第一部曲就是当时他有一个章节在研究曼哈顿的前身，他发现有个 Coney Island 里面有一个叫梦境，三个主题馆是三个独立存在的表演，但是透过地下的通道，演员、动物、道具都可以在底下自由的流动，一样的元素但是透过排列组合产生出各种不同的可能性。这件事情不论在现实的人生或是在剧场其实都可以 apply， 所以那样子的一个游乐园的观察在北艺就可以看到很清楚的在致敬当时梦境里面的剧场的结构。第二部曲在书里面有提到洛克菲勒中心，当时他们想象那个 fantasy 就是一个像落日一样的圆形的镜框，然后表演开始前光从前面，然后好像太阳下山然后太阳又出来这样。当时 Radio City 它失败最大的原因就是它空间在太大，它7200席，坐后面的人完全看不到舞台，也看不到任何的表演，所以就负评不断，然后就没有再经营下去。那但是那一件事情在北艺因为它被浓缩完变成一个合理的尺度，30年前的原型在这里就复活了。虽然两个都是原型，但是一个是超级不亲民，很快就被摒弃了，跟现在这一个创造了一种非常互动、非常亲密的，然后甚至演员可以感受到观众在笑、在啜泣、在开心，然后现场更有张力的这种表演方式。所以在前面的 Delirious New York 你会看到它有一些元素现在北艺有的其实都出现了，但是它并不是原样的搬进来，而是截取它里面某一些很妙的使用方式，然后在这里再把它重新组合
称北艺。你如果觉得北艺很有趣，那你去看 Delivers New York 这本书，你就会更觉得它很有趣，而且你会开始有一种原来很多的梗30年前就被它铺下了的这种感觉。达利画了一张画，对达利来讲，这个就是理性，这个就是非理性。那非理性是什么？非理性就是戏剧，它是另外一个世界，我们可以在戏剧里面看到疯狂的事情，我们可以在戏剧里面投射现实里面不可能发生的状况。所以我们的台北边缘艺术中心的球体厅，它既代表一个戏剧的疯狂的詹狂的想象跟现实切开来，我们进去那里面，我们可以离开现实一下子。所以戏剧是现实的另外一面的时候，它其实还是需要理性的支撑。那所以呢，这个就是理性的支撑，现实支撑的非现实。所以很多人在看台北表演艺术中心就不懂他为什么在那个球厅的外面一定要有一个架子，在进图的时候它是长这样，然后后来它长这样，它的这些改变当然跟力学有关以外，他特别希望做一个这样的东西，是希望能够把詹狂与现实、理性与非理性表现出来。也许这是为什么他这么爱台北表演艺术中心这个案子的原因吧。有人说台北表演艺术中心不美，库哈斯会跟你说美不是他在意的事情。那他在意什么事情呢？他在这个房子有没有传达台北生活是什么样子，关于在这个房子里面有什么样子的机能，有什么样子的内容，那这些内容可以创造什么样的机会，产生人跟人之间的交流，人跟人之间的互动，创造你看其他的人，也许在那电扶梯上面，也许在另外一个阳台正看着远处的圆山饭店。他在乎的是创造这样子人跟人的机会，他在乎的是创造生活跟文化在建筑里面，使那个建筑充满生命力。所以这个就是库哈斯的房子最特别的地方，也使他跟所有其他的建筑师都不太一样。可能很多人都会觉得，哦，他就是大师啊，有某一种气场。但我觉得他最兴奋的时期其实都是看工地。我们在前期阶段，他每次来工地，他都会非常开心。像我记得有一次，一开始的时候比较抓不太清楚他的那个，我会说，因为我们周五去订了一家很厉害的餐厅去吃饭，他就不要。他说他人在工地，他不要特别待遇，他就是一个工人。他说我应该订个便当，让他坐在工地吃就好了，因为他觉得工地每次来都会有变化，他有参与到这个动态的变化，而不是说我们设计完了有一套图，然后你们处理所有的中间的过程，最后我再来验收成品就好。所以我们其实虽然是远端的状况下，可是非常定期的要跟他报告，很多的照片他都会非常非常的 enjoy 这件事情。1994年库哈斯第一次来台湾，我跟我们那些哈佛的朋友带他走台北的巷子，他走到一半的时候，他就看着前面这些大楼，那大楼里面的一楼是 7-11， 二楼是一个卷春菜的店，三楼呢又是另外一个机能。他看着这个，他说这个是一个 unbearable paradise， 一个无以伦比的对他来讲乐园。这就是他心目中的大都会，他觉得是一个开放的环境，这个环境里面密度很高，但是因为这个密度来产生人跟人的再一次的碰撞，产生文化跟文化之间的关系，产生更多的可能性。对他来讲最好的例子就是纽约，还有哪里呢？他看到的亚洲城市都让他非常的惊艳。譬如他很喜欢台北，他说啊，那个台北的生活的活力，到晚上这些人还在那边。台北还有一个好处，比起其他的说华语的地方，台北人还没有被惯坏，台北人还不会只要很奢华的东西，所以台北有各个样子的文化跟次文化的层次在那里面。他说他喜欢台北，那也许也是因为这样子，
所以他当时一定要做这个 project。 所有的人告诉他说，这房子啊，做完他们事务所会赔钱。我听说了，他说可能没有别的机会在夜市上盖个剧场，两种文化的碰撞。我觉得有一个地方背墙是防火皮肤，那前面就要放一个有点雾面的玻璃，它有点透视的效果。然后经过那里的时候，就看到有工人在涂鸦，其实不是涂鸦，他会画一个喷漆红色箭头，这里要锁什么，它其实是一个 mark。 然后他看到那个，他就跟我说，嘉如绝对不要让这个 mark 被涂掉，他要让它封存在那里。然后所以透过雾面玻璃，你会知道之前的施工的状况，曾经有这个工人的语言出现在这个建筑上面。一般很多建筑物，它其实所有的东西都是被控制过的，反而在这个空间它更欢迎这些透过对比或是透过一些有趣的冲突或是事件的碰撞，而产生出来一种原来这件事情也可以这样发生。那我觉得这些很多的 DNA 都跟 Ren 他自己早期在当建筑师之前，他其实是也有当过记者，他也有写过舞台剧。我觉得他想要提供的是这样的平台给喜欢表演艺术的人，或者是他不是很了解表演艺术的，他有很多的方式去进入这个表演艺术的世界。他在建造的过程当中，他的动态其实是可以被保留下来的，所以他从头到尾并不是在完成一个建筑师他对于某一种美学的喜好或是意志，而是创造一个系统，让很多参与这个案子的不同的意志，不管是工班或者是使用者，他们的想法都可以被叠加上来，改变这个建筑物它当时的状况。在书里面很多的讨论，后来在这四十年的建筑的历程里面，不断的回归，去回到他书里面所思考的事情，从这边去继续往下想，从这边继续他曾经想过的事情，然后试图把它放在后来的建筑发展上面。譬如我们看到的这张图，这张图在台北表演艺术中心的竞图的时候，他就曾经拿出来过。他的意思就是台北表演艺术中心是一个 machine for performing， 所以呢，我们从后台可以看到舞者，那你会发现这样子的手法的确就放在台北表演艺术中心。对于这些机能的各种整理，对于房子里面跟各种文化的关系，都可以从这本书得到线索。这本书不只了解台北表演艺术中心，还了解它辉煌的建筑的历程是做过哪一些事情。